相声、杂学唱。表演者岳云鹏、孙越，请欣赏。谢谢。现在已经快十点了，你们都累不累？好嘞，那咱们继续嗨起来。这刚醒，这个我们这身衣服好看不好看？谢谢。就有点大了，有点肥了。对，因为他最近呢瘦了一些，其实我也瘦了一些。对，不能脱，不能脱啊，特别贵，特别贵。这跟钱不钱的没有关系啊。有的朋友说加钱，我跟你说啊，我老想找捷径。找捷径。好了，刚才这个节目是由上小徐、孙子昭，对了，二位跟您说了一段，这场呢又把我们哥俩换上来，还是我们俩跟您唱一回。好，熟悉我的朋友都知道我是一个比较喜欢唱的演员。哎，是、啊、谢谢。五环之歌稍等一下啊，按照我们的惯例，五环之歌一唱就结束了，希望大家耐心的等一下。原来我们没有演出经验的时候，一上台观众朋友们就喊五环之歌，我说好嘞，就把五环之歌给唱了。唱完之后我们再上来的时候，发现台底下没有人了。我再次重申一下，我是一个相声演员啊，并不是什么歌手，虽然有时候也会唱几首歌，那是我们的爱好，相声是我们的主业。哎，主业。哎，唱也是相声行当的其中一门功课，点缀。首先我们本门的功课，这叫太平歌词。对了，有的朋友说了太平歌词我听过。是啊，不好听。怎么呢？不好听没关系、啊、仔细听。好听，越听越不好听。你怎么拐着弯骂人呢？这玩意儿那得分谁唱。哦，分人。我的老恩师郭德纲郭老师，人家唱得好，嗓门也高，我是跟他学的、哎、你先等会儿。这是你在那说你师傅郭德纲的时候，你干嘛来的手？身高没有什么问题，没有问题。他不在。不是，不是，咱说实话啊，那是你师傅，你得尊重点。是的，郭德纲这仨字是名讳，你自己说出就已经不尊重了，明白吧？我知道有一点点。对对，是，但是这你拿手还瞎比划，你说你师傅这辈子就是短板就在这身高上，你说你还比划？再说你就比划高了，看着比我妈还高呢，太坏了，太坏了、嗯、啊！这个我师傅郭老师啊，郭德纲郭老师，那是你师傅吗？这是俩啊，你师傅翻盖的，你师傅翻盖的，这不是你师傅推盖的。你是不是V998？你是不是刘海平？这，废什么话呀、啊！老恩师郭德纲郭老师，那是人家确实唱得好。是，我是跟他学的呀。那就错不了。我唱的也不错。是，给大家唱几句《白蛇传》。好啊，谢谢。清晨。唱过了，唱过了，唱过了，不是歌了，忘不了了。杭州美景盖世无双，西湖岸奇花异草，死了几的清香。春游苏堤桃红柳绿，夏赏荷花映满了池塘。秋观明月如同碧水，冬看瑞雪铺满了山岗。谢谢。真好。本门的功课太平歌词啊，其他唱什么都归是学唱。学唱类啊，咱北方有一个剧种叫评剧，北方的，我相信今天在座的各位呢都听过。过去电视上有。会不会唱我也不知道。哎，给大家唱几句会唱的，咱们一起唱。哦，评剧特别好听。好。别管以后将如何结束，至少我们曾经相聚过。不必费心地，不是这要言语的承诺，只要我们已经足够
人的一生有许多回忆，好嘞，楼上花钱很少的朋友，哎呦，行了行了，你刺激他们干嘛？别管以后将，怎么没钱也没劲儿呢？各位，多损，一点劲儿都没有呢，怎么回事？啊，嗨起来啊！别管以后将。你们还没人乐的声大呢。您回来了，这是评剧吗？你听听这帮有钱人说什么不是我也尊重人家说的啊。是，那当然了，那当然了。您刚才说了，北方的剧种那叫评戏。什么？评戏？那我哪会啊？我是不是有点讨厌了？你这不是欺负人吗？嗯。评戏我不会，就会唱歌。啊，好好唱吧，那就。女儿情，刚才有朋友喊女儿情。嗯。鸳鸯双栖蝶双飞，满园春色惹人醉。又想起老和尚来了。哎，你跟老和尚到底什么关系？你都找开吧你，别糟践人家了，我跟你说。悄悄问圣僧，女儿美不美？女儿美不美？说什么王权富贵，怕什么戒律清规？只愿天长地久，与我意中人儿紧相随，爱恋意愿今生长。正好正好正好，不吝啬，哎，是会什么咱就唱什么，嗓子好。前些日子我特别喜欢一首歌叫《橄榄菜》，唱给今天在座的各位，我特别喜欢。口清了吧最近？怎么橄榄菜？哦，橄榄油，橄榄没有。橄榄核不好吗？不是橄榄核，那是。我确定，我确定不是橄榄核。那橄榄树。橄榄树。会不会？这首歌谁唱的呢？谁唱的？齐豫。哎，对对对，你会说齐豫是谁呀？谁呀？他的弟弟叫齐秦。哎，对，齐秦的歌大伙都熟吧？知道。轻轻的，我将离。会多少歌？上海这么大一个都市，连个 KTV 都没有吗？你们是来这过瘾来了，还是来这听相声来了？过瘾的居多，嗯。轻轻的，我将离开你，请将眼角的泪拭去。漫漫长夜里，未来日子里，亲爱的你别为我哭泣。前方的路，虽然下着雨。哇，原来这老歌没有钱的朋友会唱啊。下面这些人很少唱，全都是来自四面八方的声音啊。年龄偏大。这歌词是谁写的呢？谁呢？三毛。哦，就是橄榄树这词写的非常好。三毛这个人很厉害。是啊，从过军也流浪过。不是那个三毛流浪记吗？不是那个
人家是作家，作家，哎，撒哈拉沙漠，哎，对了，跟荷西的爱情故事，是啊，这个后来这写完这个歌呢，被这个齐豫唱过，就最早胡慧中好像也唱过，啊，是是是，唱给大家听啊，好，特别好听，您来来，我一唱就陶醉，我们欣赏欣赏，嗯，橄榄菜，橄榄树，橄榄树，您弄清楚再陶啊。不要问，哎呀，真好听啊！你唱完了再美啊！不要不要不要问我太阳有多高，我会告诉你我有多真。不要问我星星有几颗，我会告诉你。哎，那个，这边的朋友不要问我，哎，都找不到有多高，不要问我星星有几颗，我会告诉你。楼上花钱很少的朋友，不要问我太阳，这是个慈善家，嗯，楼上开始装嫩，开始装嫩，行，就别再回来。哎呀，我问您一句话就啊，您说，就是哪句里边有橄榄树？不要问我太阳橄榄树。愣来呀，我会告诉你我橄榄树，不要问我星星，我会告诉你。你们也是爱哄着他玩儿，嗯，我发现这年头啊，相声越来越好说了，嗯，啊，这倒是，你是唱歌唱对了，行，唱对了。不要不要问我，不要不不要问我到哪里去。哎，毛阿敏了，词儿不对，从哪儿来？不要问我从哪里来，调不对，调不对。不要问我，改刘德华了。一生曾经爱过多少人？您等会儿，这不对的。对吗？唱啊，就会两句，唱啊。你还有理了？勤修苦练来得到。唱啊！考试不及格，这就算。脱胎换骨，必须得有人起头，是不是？疯了，你们疯了。您啊，您唱对了比什么都强，你难为他们干嘛呀？怎么唱来的我忘了，多简单一句 啊不要问我从哪里来，明星大腕儿，您唱的好啊，别别哪有，观众呼声高啊，哎，别别别，哎，您马上就影帝了，是不是？爱听这句，哎呀，不要问我从，哎哎哎，不要受到外界的干扰，你是最棒的。
心里一定要强大啊。不要问我太阳。站站站，不要，不是你。不要问我从哪里来，站在远方。郑州吗？不是。为什么流浪？他们说你穷。唱歌还得捧哏啊。为什么流浪？流浪远方，流浪为了天空飞翔的小鸟，为了天空飞翔的小鸟，为了飞翔的小鸟，流浪远方，流浪。鸟迷路了。还有还有还有药吗？为了梦中的橄榄树。哎，有橄榄树了，有橄榄树。我的故乡在远方。我还以为路在脚下呢。橄榄树啊，是是是，下唱。还有朋友想点什么的吗？送情郎一唱彻底结束了啊，全场结束啊。大姐怎么这么开心呢？一纸情书啊，还有人喜欢听一纸情书，这是我跟毛不易合作的一首歌曲。清水河是吗？不要，对，不要不要。哎，你看有正义的观众。对，一纸情书我都忘了怎么唱了。换我心为你心，十指相依深，梦将醒，月已沉，佳人何处寻，琴声歇，锦书绝，红颜声声跌，梨花雪，清风裂，片片相思叶。还甩腔呢啊，其实很好听，但是这首歌没有火。因为人，因为这个时间啊来不及了。你哪有表？你看什么？只能给大家唱五环之歌了。然后后台一直在催我时间啊，一会儿再给大家解释为什么这个。一会儿翻场时候再聊。对，催时间啊，五环之歌会唱的，咱们一起唱好吗？啊，五环，你比四环多一环。啊。六环少一环，终于有一天你会。哎呀，到七环怎么办？你比五环吐到道上。打嗝怎么了？你没打过嗝啊？有点恶心，您这嗝。会唱的一起唱，找一找演唱会的感觉啊！各位不要吝啬自己的嗓音，来把上面灯关了，黑着点，嗨嗨皮皮的唱起来。嗯，把那个舞台灯光关掉，这面光给它关了。观众朋友们，把你手机的闪光灯打开啊！来把面光关一下。哎，好，哎好，太好了。啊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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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稍等一下，稍等一下，我发现很多朋友不好意思张嘴唱，要脸，这不是要脸的时候啊！今天是6月15号，上海电影节啊，所以说不应该要脸啊。哎，这个前提好，不应该要脸，咱们嗨唱起来啊！请你坐回去。哎呦，这是梳的辫子，那姑娘这。自己什么票价的票不知道吗？坐哪儿了？这么远。啊！终于。好嘞，谢谢谢谢。青藏高原唱给大家，我们立下啊。是谁带来？是我是我是我。您冷静一下啊。你带得来吗？我就把你带走。您冷静一会儿啊。嗯，青藏高原前面好唱，怎么样？最后有一句高八度，您行吗？你想多了。怎么呢？我唱不到那儿就死了啊。也死道上了。是谁带来远古的呼唤？是谁留下难道说还有无言的歌？久久不能忘怀的眷恋啊！我看见。座座山川相连，呀啦嗦，那就是青藏高原。呀啦嗦，那就是青藏高原。一起唱，一起唱。